有很多朋友晚上睡觉打呼噜，喜欢趴着睡，还有的磨牙说梦话，另外还有的喜欢抱点东西，像抱个枕头什么的睡，不抱着就睡不着。这些问题啊，都和身体的健康息息相关。我们今天就分享给大家解决这些问题的八卦配方，并且帮大家找到这些问题的根源，好让大家明白，积累一些中医的知识，知识多了以后，自然而然的自己就会给自己调理身体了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来聊一下睡觉打呼噜的问题。有的朋友和我说，听见枕边的人打呼噜的声音，自己睡觉又很轻，就恨不得拿枕头捂住他的嘴，都有这种冲动。有的人呼噜打得大，把自己都可以打醒，或者是说打了一段时间呼噜以后，自己醒来呢，嗓子就很干。在《伤寒论》中啊，有这么一个说法，鼻息必寒，这意思就是说呢，打呼噜是因为津液不足，你津液不足，没有办法濡养好我们这个鼻子。还有就是我们小舌头附近那个地方，就是肝经的循行之处，这个就是属于肝主筋的问题，也就是肝虚、肝缺血，濡养不了这个筋，造成了这种打呼噜。如果肝缺血严重，就是你呼噜特别响，也就很严重。这个就是肝胆经出了问题。如果长期这样得不到调理呢，脾和肾都会受牵连，胃生津，脾行津的功能也会受影响。所以说我们调理这一个打呼噜的话，除了恢复肝胆的功能，还要恢复脾胃的功能，还要增强肾的功能。那么打呼噜有轻有重，这个我们调理的八卦配方也不一样，因为它反映出来的身体的状况不一样。呼噜的声音比较轻，就是肝胆问题。如果声音特别大，那么就涉及到了脾和肾的问题。所以我们给出了2个八卦配方，就是你打呼噜比较轻的，就用070、050。我再念一遍，070、050。如果打呼噜声音特别大，和你在一个屋根本都没法睡，我们用到的配方是540、370、260。我再念一遍，540、370、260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喜欢趴着睡，抱东西睡。有的人就不趴着睡，睡不着，或者有的人习惯抱个抱枕呐，或者抱个软动物啊，这样的睡，不抱他也睡不着。这个习惯呢，就反映了你是心阳不振，问题严重的还会出现胸闷、心慌等情况，需要补心气。如果喜欢用草药的，可以用桂枝10克加甘草10克，泡水呢当茶饮，这个就补心气。也可以用八卦配方调理，八卦配方就是比较省事，来的比较快。用到的八卦配方为30、80。我再念一遍，30、80。也可以写在橡皮膏或者是纸上呢，放在枕头的下边，要放在枕头离脖子最近的那个地方的下边，也可以直接贴在这个睡衣的领子上边。第3个问题就是手脚冰凉，缩成一团。有些朋友就是手脚总是冰凉，怎么也暖不过来，尤其是女性最常见。这个的原因就是脾肾的功能弱，心气儿呢推动力不够，心气儿的推动力不够，力量不够呢，那么心血
就无法打到四肢上边，也就是我们平常总说的微循环不好。其实我们这个微循环不好就是心的问题，是心的阳气不够。所以我们针对这个问题呢，就需要补脾肾的阳气，强心。可以每天起床后呢，喝生姜、大枣、醪糟水。晚上的时候把生姜和大枣用开水焖起来，早晨的时候直接把醪糟水加里边，慢慢的喝下，这个补阳来得很快。同时我们还用八卦配方补这个阳气，用到的这个八卦配方就是650、30、80，这个八卦配方补阳效果非常好。用这个配方不分时间，有时间就可以默念，尤其是晚上，像有这些症状的朋友呢，晚上躺在被窝里边，手脚就会缩成一团，他就暖不过来。如果你提前的就默念这个八卦配方，然后躺在被窝里边再继续念，给他念着的话，手脚会很快的就暖和起来。也可以把这个八卦配方贴在身上，白天也可以贴着，晚上也可以放在床上。第4个问题就是说梦话、磨牙。如果经常的是在睡眠当中说梦话、磨牙这种情况呢，就证明是心经有热，心藏神。心只有在阴阳平衡的状态下呢，这个神它才能藏得好。如果我们的心缺血，使心产生了一种虚的热，就会导致我们睡觉后一系列的藏神藏不好的现象，也就是这些说梦话、磨牙，严重的呢就会出现梦游，都是因为这个心缺血。像这种心缺血、心经有热的这种情况呢，一般它还伴有心烦、小便黄等情况。调理八卦配方是60、4300、70，再念一遍60、4300、70。晚上总是1到3点之间醒呢，就是肝有问题。凌晨3点到5点经常的醒来上厕所呢，就是肺有问题。那么像这些问题，我以前有一个视频，里边都有相应的配方和用法，我把这个视频放在这个下边，方便朋友们查看，很短的，一共4分多钟。最后我们把这个八卦配方的使用注意事项放在最后，知道的朋友就不用看了。如果你没用过这个八卦配方的，你一定要了解一下，我们能正常的使用这个八卦配方，达到我们最快的疗效。讲解一下配方的用法。所有的配方你要先试，如果感觉头痛、心脏不舒服、胃不舒服，出现这3种情况，就证明不适合你，你就放弃使用。如果感觉没什么事儿，你就可以拿个白纸，或者是说白色的橡皮膏，用蓝色的符号笔芯是粗一点的，给它把这个配方写上。在写之前自己要默念到进入状态。什么叫进入状态呀？就是你念的，你的其他想法都没有了，或者是说都很少了，心里安静下来了，越静效果越好。在这个时候你再把这个配方写起来，那么这个写上的这个配方能量就大。写完以后就贴在后边脖子的大椎上，或者说你觉得贴皮肤上过敏不舒服的话，你就可以贴在这个衣服的领子上，横着贴，不要竖着贴，竖着贴滞气。还有就是可以装入衣服的口袋里边，如果是写在纸上，你装入口袋里边，要是注意的话，别给它折叠呀，弄褶啊，卷起来呀，
这个都没有疗效了，要给它摊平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默念橡树配方的时候，或者是说你身上装着橡树配方的时候，要离电子设备至少2-3米远，才能发挥它最大的功效。如果你手里边拿着手机，或者是说你兜里边装着配方，然后你又拿着手机看，这个没效果。因为手机它有磁场，我们念的这个橡树配方也是一种磁场，它俩互相干扰，明白吧？所以尽量的要离这个手机还有电脑啊 iPad 这一些电子设备尽量的放远一点。如果你和别的家人在一个床上睡，你要注意家人是不是有不良的反应。如果你在用配方，你放在了床上或者是贴在了身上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家人可能不舒服，那么不舒服的时候你又想治病，就要和家人分开睡，不要在一个床上。如果他没有不好的反应，那证明对他也有好处，就可以在一张床上睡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和朋友们分享这么多，谢谢大家。